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最近到年底，又有不少厂家集中发布了一波新品，那又到了我们统一测试一下的时候了。那么今天首先要测试的是，那 Arpico 的耳机咱们已经测了不少了，但是 Paravox 这个牌子可能你第一次听说，它呢是 Arpico 的一个高端线啊，对，就是 Arpico， 虽然我知道它已经是定位比较高了。但是 Paravox 是更高端的超旗舰的那种，就最便宜的可能也要1万多，然后网上可能要到3、5万块钱的都会有。那咱们首先来看一下艺术巅峰最新的这个月环，这是一副2999，定价跟流星 Rockies 在同档的塞子。那作为艺术巅峰嘛，它的外观依旧是非常顶级，整个像一个从月球掏空打造的基地一样，非常科幻，实物巨好看。而且这个设计是毫不逊色于自家旗舰米加勒的。反观我们今天要测的高端线的黑骑士，这个设计就要克制得多啊。它官方描述这是一个外太空舱的造型，但我倒没太看出来啊。两者从外观的角度来说，我觉得月环是要帅得多的。接下来是配置和声音表现，月环采用的是 3D 打印，而黑骑士是一个铝合金的腔体，两者虽然材料不一样，但都是十分的轻盈。佩戴体验上来说，月环也要好一些。那黑骑士由于它的线材挂钩非常的紧，再加上腔体的导管比较长，所以在佩戴的时候，你会觉得这个感觉有点像丝膜，属于是插得又深，塞得又紧。那这也使得它的物理隔音效果非常的明显，在这儿我给你对比一下。所以这副黑骑士，如果你是要出门走路的时候使用，那我倒建议你不要塞得那么死啊，因为确实这个在交通上的一些信号就会被隔绝掉，那可能会造成一些不必要的风险在走路的时候。但这也变相说明，就它隔音很好的话，你在一些嘈杂的环境下也可以听歌听得非常清楚。在配置方面的话，这两副耳机差价1万3，给的喇叭用料差别是很大的。月环是比较常见的那种1圈1铁2平板，而黑骑士贵了那么多，那用的是单边12个喇叭，6个动铁，4个平板，再加2个鼓传导低音。它这个声音，尤其是在中低音的部分，确实是要比月环细腻一些。不过以往大家都知道 Arpico 的耳机都属于设计的非常好看，但调音的很极端的类型。但好在这两副耳机高音都是十分的克制，从曲线上你也可以看出来，在 1K 往上的部分还是蛮贴合最新流行的那个 JME 曲线的。属于是耐听，然后也不失解析度的风格。这俩的差异主要是在中低音的环境下，就月环是典型的多单元2头翘的风格，在2000档有很多类似的调音啊，像流星 Rockies 或者 Sonio， 属于是一个主听流行乐的爽哉。而黑骑士就比较有意思，它是属于拿多单元调了一个单动圈耳机常见的曲线，在200赫兹的部分人声是比较多的，听起来呢，尤其是男生的流行歌曲，这种暖声丰满的音色，再加上鼓传导极低音的那种混响感啊，真的有一种给你听单动圈的错觉。这个感觉就有点像是拿一堆山珍海味的材料，但是做了一道家常菜啊。这怎么说呢？对于喜欢单动圈音色的玩家来说，它确实这个对你来说可能是一个加分项。但我估计这时候可能弹幕也会有人问，那我喜欢单动圈，我为什么不去买单动圈呢？是吧？它拿动铁调成这个声音，它确实要比普通单动圈的这个顺态响应要好一点啊，但音色确实是很像的。The sun's been shining down on me day and night. Getting away with murder, living a lucky life. All good things finally come to an end. Hit you like a train if you try to pretend. Everybody knows that she broke your heart. Everybody knows that it's been tearing you apart. The boat you've been sailing on sprung a leak. You won't admit it, but it's starting to make you weak. When you got nothing left
different shades of blue.听完以后，咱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两副塞子的附送线材以及阻抗曲线。首先，它俩价格虽然差了1万多，但送的线材性能差异非常小。在我们测过的所有线里面，排在第一梯队的末尾，属于是非常好的原线，几乎没有太多提升的空间。它跟精彩卖5000块钱的那种金银合金的 Duet 性能是比较接近的。来到两者的阻抗曲线方面，都是全频段波动比较大的，其中月环的耳机阻抗变化更是高达30欧姆，那这也符合它在不同前端下声音变化比较大的特性。而黑武士则要克制一些，在多单元耳机里面属于是波动相对偏小的，这意味着它更换不同前端带来的听感差异会比月环要小一些。那最后给你做一个总结吧，就这两个新品，如果让我推荐，那一定是月环，无论是外观还是声音都是不错的，尤其这个设计真的不要太好看，我认为可以作为我年度的最美入耳式耳机应该是没问题的，而且声音放到2000档，竞争力也是不错的。但黑武士这边呢，它喇叭素质还有配置放到这个价格，你单看都是很好的，但是放到一起，我就觉得少了一点点特色，你知道吧？这个就给我感觉像是 Audeze LCD5 那种超旗舰的价格，但是做了一个扩散场调音的感受是一样的。那对于这副耳机，我是建议你先去线下试听一下，如果你喜欢的话再考虑。OK 啊，那么以上就是关于这两副 Arpico，应该说是 Arpico 和 Paravox 新出的耳机的全面的测试了。希望有帮助到你，也希望解答了你心中对于他们的好奇的点。那最近我们也会测非常多的新品，如果你不想错过的话，也可以点点关注。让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